大家好，我是老李。这款经典 G28呀，其实是有很多通病，也不能说这款车所有车都有着自己的这个通病啊。今天咱们主要来聊聊这个车的异响问题，尤其是后尾门的异响，应该是怎么治，需要什么配件，买这个配件大概需要买什么型号啊？来一块来看看。这个车很多地方，不管是门上，还有这个护板上，内饰有很多都是这种硬塑料的。大家听一下，在你驾驶过程当中，是不是也有这个声音？就是这个啊，你看看，大家看看，就是这点松了。治其实也很好治。昨天的时候啊，这个我把它给拆开了，找到这个卡子，这个黄色的啊是原车的，这个白色的是从这个汽油店找的，里边卡子这个构造，大家看到没？就是这样。如果它响的话，咔咔咔，啥时候把这个边上倒刺儿，就跟这个黄的似的，全部都弄断完了，那么它肯定就卡不严。这个白色卡子不行啊，它这个刚好还短一点，昨天装了一下还是不行，准备从网上找找。刚才我已经买过了，先买了200个。如果说大家自己购买，一定要买4.2厘米的这个，不要买4厘米的啊。虽说就差2毫米，但是它长度不够。等我这次回来吧，回来以后我先把这个车装一下。假如说装了没问题啊，如果你也有同一款这个车，假如说也发生这个毛病啊，你在这个评论区给我留言，或者是发私信都行，地址发给我啊，可以把这个卡子啊，我先试试，如果没问题，到时候我把卡子直接给你寄一些就行啊，基本上一套也就26个吧，差不多可以用。好，关于以后这款车的这个通病，到时候我在其他视频里边挨个给大家分享一下。假如说是通用的，或者说是这个易损件，我这边买的多，可以免费给大家提供一下啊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